感觉。你画的是自己是吗？不是你啊。啊？很酷。就不能当个人吗？就不能当个人？聚会不无聊，开心的冒泡。酷的聚会的网友，大家好，我是王子文，也是田小姐孟好田。我是金汉，也是冷先生冷思明。田小姐与冷先生之绘画答题，画出你心中最喜欢的田小姐的角色形象。最喜欢的，我觉得应该是比较有标志性的，嗯，对吧？但她每一件 look 都很好看。比较有标志性的应该是特别多。你觉得田小姐会画哪个形象？我觉得泡泡衣服哦。你画的是什么？哎，你跟我估计画的是一样的东西。我你画的是自己是吗？不是啊，你啊。啊？三二一，展示。你那是鞋吗？鞋啊，就对，我也记得是他的一双高跟鞋。真的想到一起去了。冷先生，你为什么说你这个跟人家这个想到一块去了？没有没有，是高跟鞋嘛，你看有跟嘛，下面是有跟的。因为我个子矮，所以我那个戏。全都穿着高跟鞋，我才能跟他在一个画面里待着。也不是了，就穿很多，就是每套衣服都是这个鞋。对，我觉得这个高跟鞋是很多，也很好看，所以应该是会他会选这个。田小姐默认他这个跟你画的一样吗？行，可以啊。好，就这样，就这样。下面一个问题，请画出你最喜欢的冷先生的角色形象，不能只画个领带。冷先生怎么不画了？是画好了吗？差不多了。你又给我画了个局部，是不是？对对。你觉得田小姐这次会画的跟你一样吗？不敢保证，一切都有悬念。你满画一起也是一样的。对。我觉得你画像毛衣。真的吗？像羽绒服有点。我这个画工不行。很精致，像一件礼服，是不是？西服吗？像一件我们那个第一次见面的时候穿那件，比较像。对，他好像每次出现都是西服，衬衣西服。对，冷先生是公司高层对吧？高层，对，算是个高管，大高管，大家族，很低调，前期没有告诉任何人，就霸总的那个角色。但是你不也是女总裁吗？啊，创业的我不能叫总裁，我就开了一个小老板，就创业小老板。嗯，好的，田小姐这个画工画得更好，当然了，很精致。下面一个问题，你觉得对方的角色像哪一种动物？他本人又像哪一种动物？这你很好画。我呢？不是，我说这个我说你像哪种动物？你画我很好画，我感觉我狗啊。三二一，展示！你怎么只画了一个形象？我觉得。就是小狼狗生活跟戏里差不多，就是他生活中也挺像个小狼狗的。在戏里戏外分别像什么品种的狗？就不能当个人吗？就不能当个人？戏里边他就是这种笑呵呵的这种伸舌头的狗，小狼狗。生活中可能就比较像你家以前那布丁吧，就是他是那种不笑的时候会看着很凶酷、酷吗？哦、对，然后但是他其实有。内心又很反差呀、那我们听听冷先生的发言。我觉得那个姐在戏里像猫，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脾气有些古怪，有时候捉摸不透，又有时候又很粘人，对，就像猫的一个性格一样。为什么说就是现实生活中有点像兔？因为眼睛大大的，耳朵大大的吧？耳朵也不大，就眼睛大大的，特别可爱，像兔子一样。田小姐，你认可他的画作吗？嗯。还行，除了画的有点磕碜之外，其他都 OK 啊。就是你这两幅画，就是说一个耳朵大，一个耳朵小的区别。嗯，其实长得这个猫很可爱呀、画的、喵喵喵。最后两位给大家再介绍一下田小姐与冷先生。刚才呢，我们用绘画的形式浅浅的表明了我们剧里的一些隐藏的内容，所以姐，接下来我们要在哪播出呢？接下来田小姐冷先生会在优酷播出。是的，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多多照顾。
是不是想到什么了？又要大帅，爷爷，个子，袜子味儿，袜子味儿。录完这个节目我悟了，我感觉全是大彻大悟的反应。聚会不无聊，开心的冒泡，酷的聚会的网友们大家好，我是王子文，也是田小姐孟好田。我是金汉，也是冷先生冷思明。田小姐与冷先生之首字母缩写组词。游戏规则：田小姐和冷先生根据我们给到的首字母缩写进行组词，轮流答题。YYDS。田小姐先说。永远都是。你把我说的说完了。永远都是。不是浪了。冷先生说。痒痒的。痒痒的嗓儿。又要搭讪。两位配合的不错。下面一个词 ：BZ。帮助。闭嘴。保证脖子包子博主霸总可以还能再说吗包鼻子可以啊可以鼻子哎对鼻子包子保真保哎保真辩证行那可以够狠下一个 BN 保暖哦别闹！别闹！别闹！哎，孟好田出场的身份，伴娘。哦。下面一个，其实这些词都是和剧里的道具或者身份有一些关系的。JQR。JQR。机器人。哦。节气日。节假日。那个假在哪儿呢？激情人。激情人是什么人？机器。机器人刚才有说过，其实还有近千人、几千人哦，还有经确认哦。录完这个节目，我悟了，我感觉全是大彻大悟的反应哦。好，下面一个词 HT， 这个很推，是不是？哦，好甜。哦，很甜，很甜，对，还有一个方言，含糖，哎，胡甜，含糖可以，胡甜是什么呀？方言胡甜。哦，金汉老师这胜负欲很强啊，连方言都凑上了。下面一个 WZW， 王子文，那你这个抢完了，王志文，哦，袜子味儿。一个字，绝！厉害！最后一题 ，JH。你是不是想到什么了？我先答金汉。你说，你说。军婚。你先说。金魂结婚。我不说了。在以上说出的词语当中，有没有和剧情内容相关的词？机器人是，机器人那个，反正这个名字起的也挺唐突的，叫真笨。他发明了一个机器人，对，发明了一个，他是 IT 男，高智商的那种。对，跟这个本人长得不太像啊，但是伴娘不是刚才有说了伴娘吗？孟好田最开始是个职业伴娘，所以他老去参加别人婚礼，老看别人结婚。嗯我们就是这样认识的。对。优酷朋友大家好，田小姐冷先生播出了，希望我们会得到大家的喜欢，也希望孟好田不甜，冷先生不冷，能带给大家快乐。对，王子文老师说的对。